我还要告诉你，你不只是个废物，你还是个疯子。你这一巴掌，我替他还你的。科长，今天早上我无故旷工6个小时，这是我的反省书，请记到操行记录里边。不必了。今天早上离开时，你曾经对我说过，主动退出情报科，退出机要处，你应该很快就可以办理离职手续。宁远，别这么计较嘛。顾小梦年轻不懂事，说几句赌气的话，你作为科长，该批评就批评，不要一棍子打死嘛。再说，你的辞职信，我不也没收下吗？金处长可以收下我的辞职信，把我的跟顾小梦的一同办理。瞧瞧，又来了。你一个人离职，是我金处长开了你；大家都离职，就是你们开了我金处长。我的情面可以不讲，但张司令的情面不能不顾啊。今晚7点，张司令家宴，说是请你李科长、我还有顾小梦白秘书，当然了，还有吴大队长庆功。这是请柬。报告大总，剿总司令部执行密码传任务的4个人，连同后来上传的机要秘书白小飞，除了吴志国之外，全部与家园杂志有关。机要处处长金生活其女一直在购买家园，也有人发现情报科科长李宁玉曾经在读这份杂志。李宁玉，那个密码天才吗？啊，大总，天才也是女人嘛。这2天我调查过，这本《家园》杂志近期在太太小姐之间非常的走俏，都照着上面的样子裁大衣、做旗袍什么的。女人对这杂志感兴趣不奇怪，男人，大总，您恐怕不太了解白秘书这个人。女人买这杂志是为了伺候自己，她买杂志应该是为了孝顺她干娘吧？张司令新娶的太太。哦，是吗？
还应该有一个。情报科新任科员顾小梦，他倒是没有买过这份杂志，但是他曾经做过一期封面女郎。可惜了，没穿我们的和服。从现在起，将密码传案和杭州中共地下党案件一并调查。马上召集谍报处办责和古美门科长开会。是。漂亮吗？漂亮。听说王处长家乡有一个老婆。没有啊。你是单身，单身男人好，单身男人精力旺盛，所以赵共谍的任务就交给你了。瞧瞧，又是我们5个人，别忘了今天早上我跟你说的话。对不起，请金处长代我向司令道歉，我去不了。李科长，张司令的情面可回驳不得呀。不要打草惊蛇。我不能去，是因为今天晚上是老潘的生日，我答应了，回家吃饭。张司令要是见怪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再有，我和他之间只有一个人可以留在情报科，或者2个都离开。何必这样呢？请金处长亲自裁决吧。李科长，你这是何苦？李科长，宁月，宁月，看看，把李天才得罪的不轻吧，得下点功夫。是李科长，来人了！来人了！快来人啊！李科长，没事吧？你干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有天大的理儿，这堂堂司令部也由不得你一大人。我就打了，怎么着？你怎么耍无赖呀？喊什么喊呀？有这点功夫，早打电话给宪兵队了。还有，敢在剿总司令部里面打军官，我说你找死，也该找个轻松点的死法。哎，老潘，你先消消气儿。你们小夫妻俩有什么事儿，回家慢慢说呗。你看这儿这么多人，丢不丢人啊？夫妻，既然知道是我们家里外人，就都应该闭嘴。我今天来就是告诉他，那个家不准你再回去了。那是我的家，你的心还在那家里吗？我今天晚上是要给你过生日的。给我过生日？我就是一个废物。你李玲玉这辈子算男人比算密码算的还准。你会给一个废物过生日？快去找你的大队长去吧。人多啊，我给你留点脸。你的东西我给你送回来，别让我再看见你。打了人就想走啊？你当这剿总司令部的人都是死人呢？我也实在不明白了，如果这换成外人，殴打诽谤是要进监狱吃牢饭的，这丈夫打妻子就成了理所当然的家事了，结婚证倒成了你的免死金牌了。还有你们这群人，这一个个都看着不拉也不拦的，看戏呢，一个个麻木不仁的东西。你给我让开！
我还要告诉你，你不只是个废物，你还是个疯子。你这一巴掌，我替他还你的。顾小梦，你别以为你这样，我就会同意你回到情报科。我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的御姐。打我！来，接着打！我就是个废物，疯子！我早就该下18层地狱了，好让你超生，对不对？啊？你是不是也盼着我早点死啊？我死了，你好找第4任、5任。不是顾小姐，想死，我现在就让你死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御姐。走开！我死不了，也不会让你死。我就是你的一座牢，只要我活着，我困你一辈子。困你一辈子。哟，处长，看着大热天的，这热您这一身汗。别瞎拍马屁了，我这是下浑身冷汗。谁吓你了？龙川飞员，你说这龙川到底什么来头啊？按说老子见过的鬼子也不少了吧？怎么偏偏一见他就跟见了活鬼似的？你去弄点艾蒿来熏熏，去血。这大热天的，这是……哎，我话没说完呢。龙川啊，正召集特务机关的鬼子开会呢，你找个人探探，看看都说了些什么。再查查，龙川和剿总司令部的人有过什么联系没有？处长，这剿总上下几百号人呢，这怎么查呀？那也得查。你知道龙川刚才在尸检房查的谁的尸体吗？谁呀？钱虎。气势磅礴，意态纵横啊！真是大师中的大师之作。这居然是师母主创，朴纯大师补笔的。小白，都说你眼力不错，那你看看，这里边哪一笔是你师母画的，哪一笔是朴纯大师画的？看不出，真看不出来。师母这手笔啊，真的跟朴纯大师别无二致啊！小白，你过奖了。这个就是你师母画的，其他的都是大师的补笔。孤松玉山娇，素爽林清霄啊！这如果没有了师母这颗凌霄孤松的话，这整幅画完全就是精神全无。行了，你就别夸了。美不代表价值，价值才代表美。我本来呢，
是想逼出朴纯大师的一幅画。哎，提拔、落款都是大师的，这才值钱啊。他可倒好，真拿自己当主笔了。哎呀，毁了我这一番心思。司令，我明白了，这件事您交给我来做，我肯定让朴纯大师用心的给您好好的再画一幅山水画。这次不是让他给师母补笔，而是让他给您补弊。我就知道你有办法，一定有办法。来，坐，等他们几个来了，为你们庆功。看来张司令家的庆功宴，他是去不成了。大王，吴大队长伤的不要紧吧？没什么大碍，没伤到要害，所以出血不多。出血不多，是吴大队长执行抓捕任务时染上的，抓到孤舟了。为什么？什么？为什么？告诉我为什么？因为我不能当第3次魏王人。你看，李科长已经回答了吴大队的问题，你现在是不是也该回答我了？吴大队长，你们的情报失误，凤凰山上里外我都搜遍了，没有孤舟这个人。那你身上这血，要不情报有错，要不就有人走漏了风声，所以我把山上能抓的人都杀了。李科长果然是个天才，这情报真就是假的。吴大队长，这得几10条人命吧？这人情来的也太重了。小莲呐，现在啊，司令部副司令这个位置一直空着，金生火和吴志国那眼睛都盯出血来了。可我心里最看重的还是你。金处长毕竟有资历，吴大队长也有军功，小年都远不可望其项配。能深得司令的厚爱，我感激不尽。你呀，就是太老实。什么资历啊、军功啊，那都是摆在办公桌上给别人看的。官场就像个家庭，我这个当家长的要给自己找个管家，我不会在乎年长年幼、有功无功，我最在乎的是这个，我要找一个和自己不一条心的人，那不等于在自己背上插一把刀吗？嗯，司令，这倒不至于吧？不至于。你想想，张司令府上，是白秘书，你已经到了。
军政长您放心吧，我一定会转告司令的。好，就这样。金生火打来的，他特地让我向您赔罪。今天晚上咱们这个庆功宴啊，他们机要处的3个人，连同吴大队长，都来不了了。看看，看看，刚刚还说是不是一条心呢，现在他们连脸皮都不是一张了。司令，您这倒误会了，他们倒也是无意扫兴。说起来都可笑，就在今天，在咱们司令部的大厅里，李宁玉的丈夫当众把她给打了。好巧不巧，吴志国过去，差点把人给杀了。司令，您想，出了这种尴尬事儿，这李宁玉和吴志国还能在这张桌子上一块好好吃饭吗？顾小梦害怕李宁玉出事儿，这金生火呢害怕这个丈夫又来闹事儿，就都留在了机要处。你看，这才是真正的你。我还记得下船前你让我给你拍照时你的样子，还记得森田宣布2代恩尼格玛机破译成功的时候你的样子，也还记得三井那个王八蛋想把我们毒死的时候你开门时候的样子，我全部都记得。这个才是真正的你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忍受那个混蛋呀？玉姐，离开他，要不然的话，杀了他，我帮你。你记住，他是我的丈夫。可他虐待你，那也跟你毫无关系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回家。干嘛这么着急就走啊？小梦，刚才赵小姐告诉我，你有客人。哦，这位是……让我猜一猜，这位女士应该就是你敬佩不已的新上司，破译天才李科长。顾会长过誉了，我就是李宁玉，这次来到府上只是顺路，不打扰了。小梦很少带朋友回家，看来她是真的喜欢李科长。都这个时间了，留下来吃个便饭吧，就算给我这个做父亲的一个薄面，不然我这个女儿啊要发起脾气来，又不肯吃饭，好吗？这借口你也信？李宁玉这么清高要面子的人，应该做不出这种局吧？他们4个人什么做不出来呀？你忘了那封电报了？哼，有鬼啊！心里有鬼，看什么都是鸿门宴。但是密码船不都结案了吗？他们至于这样吗？结案了？做你的春秋大梦吧！你不是告诉我，王天香已经把金圣贤的审讯结果上报给了情报部吗？可我昨天得到的消息，情报部根本没有收到什么供状。这个案子已经落到了特务机关副机关长龙川肥元的手里。小白，你明白这分量了吗？那您是说，日本人要重新调查？依我看呐，金圣贤的供状，龙川肥元是不会认的。司令，您有什么安排？简单，就8个字：借刀杀人，斩草除根。明白了吧？Miss Zhao 做的这布丁真是越来越好吃。
不过你平时架子太大，如果没有什么重要客人的话，你根本就不会做。哼，那是因为你今天的心情格外好。哼，李科长，我这个女儿是太娇惯了，你还得多多担待啊。顾会长，您太客气了。顾小姐有张司令和金处长的关照，我不过是小小的科长。俗话说，县官不如县管。其实今天我执意留下你，是为了向你当面致谢。初次见面，顾会长何谈谢？谢谢你救了我女儿的命。小孟啊，你大概到现在都不知道，你欠了李科长这份情啊。刚才在客厅里，我之所以一眼就能够认出你，是因为我看过小孟给你拍的那张照片。那一刻我就知道，我这个女儿啊，是李科长给活着送下船的。爸爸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还是那句话，顾会长太过誉了。不，顾某并没有夸大其词。小孟不知道轻重，违规把微型相机带上了船，船上偏偏又发生了森田被刺的案子。就算情报部三警这些人当场不追究，但是和情报部关系紧张的特务机关特高课也绝不会放过他。可是，有了李科长那张不合时宜的照片，他带相机上船的这个疑点，就成了不懂规矩的新人的莽撞之举。小孟，给我拍照，就在这里，马上。灭掉了一场杀身之祸呀！原来是这样，那你为什么不说呀？这张照片确实是我故意让令爱拍下的，当然也是为了帮他撇清嫌疑，但是最重要的目的是为了测试他。小孟啊，你到现在都没有破译李科长的良苦用心呢，因此也就没有通过你的测试，对吗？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认为顾小姐不适合情报破译工作，曾经竭力反对她进入我分管的业务科室。情报科就像那艘密码船，登上去就是刀光剑影，生死只差毫厘。顾会长只有一位女儿，一定爱她如性命，所以李科长的苦心我心领，但这是他自己的选择，我也无能为力啊。李科长，这杯酒我敬你，后情不言谢。今后只要有用得着顾某的地方，请一定开口。顾会长，我不会喝酒。这是民国20年的 pot， 也不能喝吗？是9月酿的吗？当然是9月。我真的该告辞了。玉姐，等一下。把这个带上吧。危机已经解除，这张照片已经没用了。我送你，我有车。
好了吧？快好了，只要不再继续吃你给我的甘草。甘草片真是个好东西，泡在水里能敷脸防晒，犯了哮喘能止咳平缓，哪儿伤了破了多吃几片还能引起水肿。你在美国学的应该是数学吧？对中医药倒也有点研究。小心开车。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我只庆幸你给我吃的不是100里的氰化钾。既然你早就知道了，为什么你不揭穿？你这再毒的东西我都吃下去过，还差你几片甘草吗？我只是好奇，你苦心设计，让我的手伤势加重，千方百计加入情报科，一次次放低姿态接近我。玉姐，都是为了得到恩尼格玛2代机的构造机密吗？能不能告诉我，为什么？我不是内鬼，我相信。你是船王的女儿，收买你成本太高了。重庆、延安的特务机构都不会冒这样的风险，你的能力也不值得。你说的对，收买我太难了。我活了24年，喝过最好的酒，戴过最好的钻石，交际过当今社会最有权势的家族。从小到大，学到的第一条真理就是：若是这个世界上有金钱买不到的东西，那才是珍宝。比如，能破译2代恩尼格玛机的天才。恭维不会让我轻易放过你。我不是恭维你。放弃国外贵族交际圈，进到这个生死搏斗的格斗场，可不是为了见证什么天才，而是为了体验冒险。冒险。玉姐，你知道法国人怎么猎狮吗？他们开车到非洲去，只带一杆最老的猎枪，只身一人走到草原最深处，让风把自己身体的温度和气味送到雄狮的鼻端。等到这雄狮闻到这味道，就会从草原深处走出来。这个时候，猎手拿出猎枪，砰！草原上响起的每一声枪响，要不就是雄狮最后一吼，要不就是这猎人最后的丧钟。所以体验过自己子弹击穿雄狮头颅的人，根本不会在乎什么美酒华衣，因为他们这一生都沉醉于那生死一瞬爆发出的多巴胺中不可自拔，无药可救。就像我，法国人沦陷于希特勒，没有人陪我到非洲猎狮，所以我就只能回国，上了这条密码船，继续当我的猎狮人。疯子！现在你愿意告诉我，你为什么3番5次的帮这个疯子脱险？搞什么鬼啊！哎！你谁呀？剿总司令部特务处处长王天香，奉司令部命令，通知情报科科长李明玉、科员顾小梦，配合76号李主任执行破译任务。你刚才说是谁的命令？司令部。拿出来吧。什么呀？既然是张司令的命令，就应该有司令部派发的手令。这位一定是新来的科员顾船王的千金顾小梦吧？实话告诉你，我没有手令，就算有，我也应该给李科长看。好，那我就回家了。玉姐，走吧。顾上尉，这是执行任务，今天晚上恐怕你走不了。怎么？这杭州还有我顾小梦走不了的路？
司令部的手令我没有，汪主席的手令有一张，这个够大的。我就知道还有你们二位，上车吧。王处长，您不是跟张司令说要去76号执行破译任务吗？这也不是出城去上海的路吧？亏你相信他的鬼话。开快一点吧，我想早点休息。哎，老王，咱们同事一场就交个底吧，到底要去哪儿执行任务，何时返回，你说一声嘛。我告诉你啊，再过5天就是我女儿的生日，我可答应她，要仿着那个好莱坞电影，哎，什么电影？哦，深闺疑云的那个女主角的样子，给她做件大衣的。玉姐，你没事吧？这什么地儿啊？球庄。球庄？没错，这就是球庄，就是钱司令遇害的地方。不过小孟，你放心，钱司令被害的钟楼早就被封了。真是不太巧啊！执行任务的地点就在球庄东楼，已经解封了。王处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大晚上的把我们弄到这儿破译不算，还非得安排在东楼，不会闹鬼吧？金处长，您不会不知道吧？司令部接收球庄之前，西楼是干什么的？卖笑的地方。总不成让二位女士住在那儿吧？李上校、顾上尉，你们是怕脏啊，还是信邪啊？哟，这里头还有鱼呢！别动，小心点儿，食人鱼。幸好白秘书把你拦住了，要不然手就没了。什么鬼地方？球庄，可不就是个鬼地方吗？王处长，钱司令之死至今真相未明，我倒是无所谓。可是金处长、顾上尉还有李上校，他们仨可是司令部的宝贝儿，能保证得了安全吗？白秘书，又开玩笑。钱虎一活着都奈何不了李上校和金处长，更何况死了呢？您说是吗，金处长？好了，诸位，请吧。
吴大队已经9号了。吴大队，等这次任务完成之后，我俩应该联名给张司令打个报告。干脆，你这一大队和这机要处啊合并算了，省得两头跑。金处长这算盘打得好呀！机要处和第一大队一合并，那您也该高升做副司令了。白秘书，这还是你第一次跟我嘴放刁啊！好啊，这说明小白跟我老金成朋友了。开始吧，早完早了。去卡古汉，地狱变。地狱变，芥川龙之介的小说作品。大公命令画师绘制地狱变一图。画师因想象不出地狱的惨状而迟迟不能落笔。于是大公就把画师的独生女儿绑入槟榔茅车，点燃大火。画师眼看着女儿遭难，奔向火焰中的槟榔茅车，最终却停住了。他放弃了营救女儿，拾起画笔，总算完成了这幅